以人文的思维呼应土地伦理的精神，人类的未来也因为这些片刻的沉思而更美好。欢迎收听李伟文医师的《人与土地》系列，让我们一起听见台湾人文扎根的力量。欢迎收听《人与土地》节目，我是主持人李伟文。今天邀请来宾是世界和平妇女会台湾总会的理事长侯美华。李先生你好。副理事长陈爱萱。大家好，华语听众大家好。世界和平妇女会这名字我想大家都听过，常常会举办一些比较大型的活动，或是说跟国际交流的时候可能在台湾都会听过嘛。事实上在这时代我们常常讲是女力时代，就是女生的力量。我们常讲有时候拯救世界和平要从女生开始，或是说女生快乐的家庭才会快乐，家庭快乐社区才会快乐，社区快乐的整个社会才好，社会好才会国家好。女生的力量基本上常常是一个家庭的核心，然后我们常讲大地之母都是用女性的温柔力量。世界和平妇女会我相信也在台湾过去做了很多的事情，但是我好奇的是说两位怎么会投入到这样的公益团体里面？我是上大学的时候就蛮热心公益，去参与很多的活动。什么科系？企业管理。那1992年那时候我是在文化基金会当执行长、那时候呢大概三月的时候嘛，有日本的代表他们来拜访台湾，说明说下个月呢他们在韩国要成立一个世界和平妇女会。我们了解了以后呢就觉得非常有意义，那我们就一起去拜访一些单位。在1992年的三月。好久以前的事情。对对对，四月份的时候有五位女性代表，我们就去参加在韩国的禅寺体育场，总共有150,000人，而且有72个国家的代表去参加。4月10号那时候韩国刚好在融雪，其实是蛮冷的，而且又下大雨。那个主办单位给我们每一个人还一个雨衣，我们这淋着雨。可是因为这样的宗旨啊，世界和平啊，女性应该扮演的角色应该站立起来呢。与会的所有的妇女都受到很大的感动，我们并不觉得冷，都很热情。所以我们回来以后5个人就分工，觉得应该要去找寻会认同这样子宗旨的人，大家一起来发起。日本比我们更快，他们9月就成立了，然后9月份成立的时候他们就邀我们，我们台湾呢就是有10几位一起去参加。哇，东京哦，50,000人啊，真的是那我们回来就更加紧。那台湾是12月的时候成立团体这样子。所以你从30多年前因缘际会参与筹备，一直到现在已经第11届的理事长了嘛。是是是是。哇，所以你30几年一直在投入在当志工这样。对，开始的时候第一届的时候我当秘书长。哦 OK、欸对，当了20来年秘书长。啊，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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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了一届而已，后来就当理监事。哦，对对对，秘书长是专职嘛，理监事就自贡了嘛。对对 对，我有自己的事业，所以我就忙我自己的事业。但是这一段时间还是一样关心嘛，一直到第10届的时候呢，改选我从第10届当理事长，那第11届是连任这样子。副理事长呢？20年前呢，我在街的转角呢遇见了我一个日文老师，这位长者。现在已经到天堂，可是他已经90几岁才离开。那我为什么会跟他认识，是因为我发现他发 DM 给我，他的那个气质非常的好。我想可能过去也是高等教育，我就非常的高兴，是说哎，你能不能教我日文，因为我想说这个日文它敬语啊，非常优雅的这样子的语文，所以他一口就接受了。当时我就到他家，那他家也是在我们家附近，因为我那时候我还是在社团，是福人社社团，他当时是世界和平妇女会的创会之一，这个长者他就邀请我加入世界和平妇女会。当然同时我也有一些事情让他感动，是因为我在泰国的边境的高山族那边有很多难民，我去养了5个小孩，那时候就已经在做了，现在小孩都长大了，老师就觉得说哎，我很有爱，那应该要到世界和平妇女会所以我当时只是觉得好，老师我挺你这样子，我那时候就报了一个永久会员。可是老师在我上课当中呢，事实上他根本不是给我上课，他是给我传授什么叫爱，所以我才认为哦，原来爱是这样的心情，就像大地之母这样的这么的包容。
它颠覆我一些想法，因为二十年前嘛，很多事情我们如果是很悲伤的时候，一般都会说啊，是你的命运啊，是你的因果啊，对不对？可是他不会这样讲，他就跟我讲说，你的悲伤永远背后有一个母亲呢，他会用那个心情关心你，保护你，所以你不会孤独。哎，我觉得这种心情，这种爱的谈法跟我们很传统这样谈法很不一样，就这样子。我也在世界和平护理会也将近二十年。哇，你一进去的时候是当一般的志工，还是说有参与某些活动啦，然后担任一些职务？刚开始我还是会员，慢慢慢慢他们有一些活动，我就加入，从活动里面哎了解什么叫爱，从家庭出发，从个人影响到周边。世界和平妇女会真的是有做到这样的事情，而且他们在里面我们看到的家庭离婚率非常的低，我都觉得哎，这应该是一个指导的手册。现在目前有多少会员啊？有永久会员、也有一般的会员、那一般会员还有学生会员、弱势的会员我们都有给他们、因为优惠一些会会都优惠、对、也有一些赞助会员、他的层面非常广，包括男士、他没有投票权，但是他是赞助会员、也不少的赞助会员就是男生 对, 对、所以这样家家种种蛮多的、经费来源大概也都是会员的费用，还是说有一些专案计划啦，有一些特殊的募款的方式？有跟政府合作的一些专案计划，还有大家的捐赠会会的收入。我自己也这几十年一直在从事公益团体嘛，所以我也蛮关心公益团体的永续，对不对？常会觉得说社会的进步都是来自于公益团体，观念的倡导或者是说一个新的需求的产生都是由公益团体开始发起嘛，我们不能期待政府组织跟商业团体来做这件事情。所以全世界几千年来所有的进步的思想都来自于第三部门嘛，就公益团体，公益团体能够给社会的好的影响，一定是本身要累积很多的公信力，一年又一年累积的对社会的贡献的贡献力，持续给社会好的影响嘛。所以我个人是长期很关心这个公益团体如何让自己生活得很好，然后让自己可以持续下去，给社会带来正面嘛。讲到这样子，我就想起来，有时候我们感觉到，哎，好像经济比较拮据的时候呢。竟然、有人捐给我们花票、中的有一次中了66,600、我真的觉得、这个数字怎么这么巧，有人就是看我们的网站，看我们做的很多的事情、有的人就捐100块100块、这些虽然说钱不多，但是对我们来说是非常大的鼓励，都是心意吧，每一份捐款都是一个心意。对对对，我想还有一个就是我们世界和平护理会呢、因为蛮多的团体他们可能就是李监事会议啊是比较好的，但是我们都只有吃便当都是李监事自己捐钱 okay, 我们不会把一般社会大众捐的钱，他们是看我们这样的宗旨、希望我们能够用在这件事情上面，我们不会挪移，而且我们的账目是非常公开的。我想公益团体很重要，就是得到大家的信赖，他觉得说我捐钱给你，你没有乱花，因为我们相当珍惜大家的每一分钱，我们觉得应该要把它用在最有意义的事情上面。所以一直蛮感谢的，30几年来我们有5-6个是全职，等于是每个月要付薪水的，一般的非营利单位没有特别的什么企业捐助的、应该算是不容易了。我们休息一下，前提想跟副理事长就跟我们分享世界和平护理会到底做哪些事情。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回来。欢迎继续收听人与土地节目，我是主持人刘伟文。今天邀请来宾是世界和平妇女会的侯美华理事长跟陈爱萱副理事长。刚有提到说他们两位参与世界和平妇女会，理事长已经参与30多年了，副理事长已经20年，都是非常资深的志工。世界和平妇女会我想大家也都会听过了，在包装杂志啦、新闻里面偶尔会听到。有哪些活动那个一般民众可以参加，或者是说代表台湾到全世界去倡议，让全世界知道台湾也是一份子，大概有哪些主要活动？世界和平妇女会这个名称好大、就是大家觉得和平、想要成就世界和平，那么他的
的面向就要非常广非常多，也因为这样子呢，他的成员呢其实是非常特别的，就像一个小的社会一样。一般有一些妇女会，比方说工商妇女会，它全部都是女企业家，什么样的学术会议可能都是教授，但世界和平妇女会呢，目标是世界和平，所以每一种职业的每一种角色的都有。我们的理监事呢也有教授，也有企业家，一般的家庭主妇也有，甚至于弱势的也有，算是很特别的。看他的名称这么大，但是其实根本就是说用真正的爱，以真爱为核心，我们尊重每一个成员，信赖每一个成员，就是相信说每一个人是有责任感的。我们怎么样把一个女性的角色，从当为人的女儿，当为姐姐、妈妈、太太、婆婆，这样子的过程啊，每一个角色呢都能够扮演得很好。从这样的理念展开来呢，按照着我们成立的时间，我们所能够做的事情，最开始我们就是做从小孩子开始，国小国中中学生，我们做防治艾滋的工作。1992年那时候，我们台湾还没有什么样的艾滋，但是因为它是一个国际性的团体，事实上呢1980年代外国已经开始有艾滋病，而且艾滋病很可怕，是没有发病之前你根本都看不到是隐形的疾病，很多人是不小心，特别是青少年，他们可能只是好玩，没有注意到保护自己。所以我们就开始做防治艾滋的宣导，可以算是国内的第一个妇女团体做这样的工作。我们从一开始做，做到现在仍然继续做。我们也曾经收集了一些国外的资料呢，提供给卫生署，以前叫卫生署，现在叫卫福部，互相的研究，做了好久以后呢，也得到政府的肯定，也颁奖给我们啦。有一些县市政府也邀请我们到学校去做宣导。的确，每个团体都有它主要的倡议，主要的核心的，就像是董事基金会早些年是烟害，做了几十年，成效非常好，是，所以他们这几年也开始投入在另外一个青少年忧郁，所以组织会随着时代变迁重点到位，所以世界妇女会。除了持续在关心艾滋病之外，还有没有哪一些议题？对，从青少年开始关心以后，后来就是我们关心家庭。世界和平妇女会非常重视家庭的价值，他很重视家庭伦理。我们发现到有蛮多的妇女呢，在她的人生成长过程当中，甚至于在她的家庭里面，她有一些没有办法解决的问题，所以我们就开始做家庭妇女的陪力，帮助他们能够从困境当中走出来。特别是东方的妇女，很多都是压抑自己，一肩扛起来，但事实上他们很多没有办法消化的。那我们就是找了心理的諮商师陪伴一整年的时间，通过很多的课程啊、辅导啊，还有团体的活动，寓教于乐当中啊来学习。有很多人就因为这样子就走出来了，甚至于他们因为觉得这个对他们有很大的帮助，他们后来就加入志工。所以从一个很小的团队呢，现在就分散到各个社区去，就有6-7个社区可以同时办青少年艾滋病这边，然后再来妇女，我们再往上一点的。其实我们第三组，我们看到了台湾在国际的困难，世界和平妇女会是在联合国 NGO 社会及经济理事会里面的被认可的最高諮商委员，所以我们拥有这样的位阶，我们觉得应该可以为台湾做一些事情。每一年我们都会参加联合国的 CSW 的活动，在那里我们就觉得应该要培养年轻40岁以下开始培养，将来他们可以把台湾的美好在国际的场合让更多的人知道。第三组是我们的年轻女力培养，就是全部是国际，现在正在报名当中，我们会给予他们培训，培训完以后从当中呢选1-2名，我们补助他们钱到美国纽约去，每一年我们做这样的事情。去是参加活动还是受训？去发表论文。所以这个集训呢，初阶跟进阶呢，这个集训是
找专业的有经验的来培育他们，甚至以定主题然后怎么发表这样子。这是第三组。第三组。第四组呢？第四组就是我们30年了嘛，我们的一些会员非常忠实，我们也看到了他们年纪慢慢大了，已经进入了乐龄所以我们第四组我们就成立乐活不老学院。这个学院好像就是由副理事长负责的嘛。是是是。对，这是当下很重要的议题，人数非常庞大，如何让这群熟龄族能够把自己的资源，我常常讲人的资源就是时间跟金钱，其实这群都受过良好的教育，身体相对健康，人数非常庞大，还有点金钱，这些人都是在战后婴儿潮嘛，都在整个社会急剧成长的时候来工作嘛，所以都会有点积蓄，所以如果利用这一群人能够把他们资源放到对的地方，把自己照顾好，对家庭、对社会、对国家都很好。这个议题也是很多很多团体，包括我个人很关心的。我们就请大家请艾萱跟我们分享说，哎，乐活不老学院到底做哪些事情？我们就讲讲回来。欢迎继续收听《人与土地》节目，我是主持人李伟文。今天邀请来宾是世界和平妇女会的侯美华理事长跟陈艾萱副理事长。刚我们提到艾萱负责的是乐活不老学院，也是室内妇女会四项重点工作之一，请介绍一下。谢谢主持人。我想我今年担任世界和平妇女会乐活不老学院的院长，当然也是要谢谢理事长给我这样的机会。我们透过整个妇女会的成员，有高阶的主管，有教授，有商业等等家庭主妇，所以我们整个讨论今年的主轴，我们还是沿用倡议联合国的17项的 SDGs， 对 SDG。我们可能就会抽出比如如何让这个妇女为经济，如何谈两性的平权，我们来谈到一个社会的影响力，还有就是如何做一个永续还有健康，这个部分就会融入在我们所有目前在我们秋季即将开班里面都会谈到这个问题。因为现在2024目前高龄是大概485万，所以2年之后就超高龄了。那我想超高龄跟少子化会变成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我们里面的课程就会对于这种孤独独居，还有健康议题，还有退休之后的经济问题是不是够充裕，我们如何创造他们的微经济。就像主持人讲的，我们这么丰厚有这么好的经济实力，或者是说这么优质的学士经历的妇女，她们怎么做社会的影响力，这个我们主轴一直都在这里面。所以我们目前里面有一些学员或一些上课的老师都是从我们妇女会的理监事，比如说我们有心理智商师，我们可以谈现在60几岁的忧郁啦、躁郁啦，可能退休引申的很多的问题。当然还有明教授在谈一些社会的议题，像我的话我们就实际在做。所以像我们所谓的社会影响力，就是目前很特殊的有一个学员，他现在是当我们的助理老师，过年前被诈骗，他已经70几岁了。我们看这个问题，他早上5、6点去了公园之后，回来9点人家按门铃说他买了2000万的灵骨塔。这个问题到底是初期的失智呢，或是被诈骗？所以我们会对这个议题在法律面怎么去帮他做一个防范，比如说我们是不是在自主监护这个部分要请专业人来谈这件事情，还有你怎么反诈骗。我们也有很多会员里面他们已经高龄退休，但是超高龄他余命比较长，所以他的经济就发生问题，小孩都没有在身边。我们说百岁人生嘛，那以后的话，如果我65岁退休，我30年到40年，我的真的经济可以撑得了我40年这样子的生活吗？所以我们又想到说，那如何在里面去创造生活设计里面很实用的创造第二个技能的培养。今年开始呢，就成立了一个乐活不老学院的手工皂工作坊。那也非常承蒙可能我们的 reputation 也不错，所以很多企业家还有我们理监事都赞助，所以目前他是非常成功的活下来，而且是正常在营运当中。这个就是说我们想要怎么去创微经济多元文化交流呢？我们这堂课就有嫁到台湾来的4位的日本妇女呢，教我们怎么做文化交流。所以我们的设计里面
有创意的寿司蛋糕。我想寿司是寿司，蛋糕是蛋糕，所以我们如何做成一个寿司蛋糕。然后他们也教我们日式的香道，比如说哦，我们的香道里面呢有什么香盘啊、线香啊、香锥啊、香签啊，包括书法都会在里面，所以整套的文化都会融入在里面。这也是我们秋季要开班的部分。对于永续再生的话，我们目前有做一个旧衣服的改造，或者是说我们怎么把植物变成家里摆设的香氛，我们都不再去买的这些模具啦。对于健康的促进，我们都有请各大那个医院的护理师，他在课堂前呢都会教我们非常多的，比如说老年化吞咽萎缩嘛，常常就呛到气休就住院了，住院就卡床。现在八年我们要倡议是不是八天就好，不要八年因为独居的问题，可能身体不健康，他没有办法去买食物，所以他随便吃，尤其是男性，所以一直在讲男性呢不要有名片情节，赶快要走出来，我们社会还是很温暖的我们就会这样子来喂教他们肌少症，让他们不要跌倒，万一跌倒呢怎么自己在家里自救，家人跌倒我怎么去帮助他们，或者是怎么对外做一个救助，课堂里面呢都会融入进去。所以这些课程是系列的，还是说每个月固定一场，然后内容不一样，大概用什么方式呈现？现在的人非常的快速，你如果是说今天只教他做手工皂，或者教他做怎么改善这个衣服，他可能就没有兴趣了，因为可能我们对于长照政府也是非常良善，所以 free 的非常多，那往往资源就会浪费。嗯，我觉得这是比较可惜。所以你们课程是综合性的，就一次会上很多类型。对，我们几乎每一堂课不会重复，我做的东西都可以带回家，所以他就有一个幸福的感觉，然后可以增加他脑内的一个多巴胺，我想这也是正向的快乐啦。从参与之中可以改善自己，我想这些都是世界和平护理会长期一直在做的嘛。还有没有哪些其他的让一般民众可以来当志工？因为基本上人如果在听课做一做，但是有些人实际上时间更多，也退休之后时间更多，他有更热心的。我们休息一下，请理事长副理事长跟我分享说，一般民众如果想来当志工，或者是说他更多时间想奉献的时候，可以透过哪些方式来加入？休息一下，拿回来。欢迎继续收听《人与土地》节目，我是主持人刘伟文。今天邀请来宾是世代和平妇女会的侯美华理事长跟陈汉轩副理事长。刚前面节目我们已经听到，其实这两位是在世代和平妇女会是非常资深的了。理事长从筹备创立开始到现在都在这个协会里面，汉轩也是虽然加入虽然比较之前也是二十年了，也都算很资深的志工了。我总觉得，其实台湾很可爱，很多人真的是又出钱又出力来当志工嘛。所以世代和平妇女会有哪一些活动可以让一般民众参加，或者有哪一些训练可以让人可以变成志工？我们的组织，我们从第一组来看的时候呢，事实上因为去宣导入班，是让我们需要很多的讲师。现在有蛮多退休的公教人员，我们目前讲师大概有100个人，包括说编教材，虽然是同样一个主题，但是社会有一些变迁，所以还是要做一些修改啊，要增加，所以教材的组织编撰也是需要志工，然后实际上去行动到学校那个也是需要志工，还有做联络啊，因为好多学校要来申请，这些其实蛮多的，包括寄一些文书啊什么，这些都是可以做。第二组呢，我刚刚提到的事实上全部都是志工，被培养了以后呢就分散，现在目前有6-7个社区是同时做，他们就是团队，这个都是欢迎大家来受培训然后一起来做志工。第三组因为他要走国际的，实际上来参与的人一定要英文很好，但是我觉得我们花蛮多的力气去培养年轻理律，比方说帮我们做宣传，让更多的人知道这个信息来报名，因为我们同样一个培训10个人跟30个人培训，他花的力气不会差异太大，这样的资源能够更广，我想这个也是一个志工嘛。第四组事实上就是比方说我们的运动课啊，我目前就是有一些志工他会提早来，然后就帮忙打扫，让大家的环境更好，因为有时候做瑜伽在地上如果有头发什么就感觉不是很舒服，有人就先来打扫，或者是说来签到的时候需要有人看，所以其实是蛮多可以当志工的。
副理事长呢，有没有哪些要补充的？我们第四组呢，乐活不老学院需要你志工。但是你有没有经过培训？因为荒野保护协会的很多很多不同类型的志工都有些简单的培训。我们第四组是不用经过培训，因为我们会认为大家退休了这个年龄五六十岁七十岁，每个人生命都有他的故事，每个生命都很精彩，都不一样。我们希望是生命影响生命跟彼此的碰撞，所以虽然我们有请知名的老师来上课，当然有其他所做的课程，我们都希望台下的人走上台上，我们希望是这个舞台是为他们设计的，让他重新找回他们的自信。所以我们里面训练包括目前的外配的讲师，其实他们也是从台下上来的。目前有一个面包花老师，他也是得了躁郁症以后躲在家里哭泣，就是把他找出来，我们让他当助理老师，他现在很快活。我会觉得社会是一个网子，我们第四组是互相去影响这个生命，所以每一个人都是专业，每一个人都老师，我们的舞台呢就等你来，谢谢。所以像这些活动的讯息，网站、脸书或是其他的地方可以看得到讯息吗？对，事实上我们觉得做的还不够，因为有时候老师好多人，然后每一次的课程都是跟过去不一样，所以他们很精心的去设计，常常觉得如果可以更多的人来那就最好。志工吗？其实当我们在推动乐活的时候，我们一开始遇到了一个困难，刚刚提到的就是女人呢，很多都是为别人而活，她一生为了她的家人，然后为了他的工作都一直付出，叫他自己来上课，有时候他觉得为自己他不习惯，所以最后我们就想说那怎么推动呢？特别你刚刚提到一些，就是他的教育程度也是蛮高的，而且他过去都是影响力很大的，因为这样子可能身体就不太好了，他还是没有习惯为自己，所以我们最后就为别人而活。如果你把你的身体弄好，以后不要让你所爱的人担心，你就是为他而活，这样的话好像有一点功效，大家就来了。所以我觉得东方的妇女真的有很多美德，我们怎么去激励他们，还有他们做事业的时候投入了所有的心力，把身体弄坏了，他们觉得哇这边痛那边痛，三高好像没办法了，我们就鼓励他说，你用过去投入你的工作的一半的时间，你决意做锻炼自己，一定会好。其实乐活就是一个舞台，大家互相关心，包括谈话都会使人快乐，就是有归属感。你自己来参加了以后，你带一个人来也是志工啊，更多的人知道这样的信息，一起来参与。的确是，刚刚你这样讲的没有错，很多妇女真的是一辈子都为了家人在活，小时候有时候就是要帮忙做家事，对，长大之后当妈妈就为了孩子而活，一辈子基本上都是在支撑着家庭。但是当孩子空巢了长大了，你没有卸下责任之后，如果把自己照顾好，把自己健康照顾好，也是对其他的家人，对我们孩子找了他们来照顾我们 的心理。但是如果要参加的活动，是上网打世界和平妇女会就可以看到你们的活动讯息吗？是的是的，有脸书专业吧？都有讯息都会 po 在上面。对，还是打电话，不过现在打电话的人比较少了，现在大家都用手机什么直接用搜寻的啦，现在要年轻人打电话很困难，要人打电话很困难，好，这时代不太一样了。不倒是捐款，因为刚刚有提到很多是小额捐款，或者是说用发票，现在发票也可以不用实体的发票，现在都是用爱心码电子发票。 对我们的电子发票的号码123，对，123，哇，这非常好记耶，世界和平妇女会123。因为基本上这真的有用，以荒野保护协会来讲，我们这几年来也收到中过很多很大奖，所以只要捐的人够多，其实机会就有，捐基本上也方便，大家谁买东西都要发票，都懒得拿发票，就爱心嘛，哦，你们又那么好记，比我们好记多了。除了捐发票，然后其实还可以小额捐款，如果愿意的也可以上网去看一下你们的捐款的，都可以找得到。如何让每一个家庭支柱，妇女真的是一个家庭的支柱，是主要照顾者，所以让这些妇女能够好好的在退休之后把自己照顾好。我们常讲和平虽然是很伟大的目标，但是其实从个人做起就是了嘛，从个人把自己照顾好，家庭照顾好就是。今天很谢谢两位来到我们节目现场。好，谢谢，谢谢大家，好，也谢谢，谢谢，也谢谢各位听众收听，我们下周同一见。